到遐拢就饮水啊，有流浪汉伫遐伫住，啊挂挂袂住，内底遐根本就到尾火烧厝，去工火烧厝嘛，对啊，人食薰甲拄你去内底火烧厝，哦，啊所以讲要少观念，我都啊拄你甲内底避一下，啊门外封封起来嘛好啊，啊无要安怎？看着脏乱不堪又发生过火灾的空房子，仁爱区汇龙市场当地居民又担心又害怕。幸好今年四月中的火灾被及时扑灭，没有引发更大的灾害。汇龙市场衔接仁一路以及仁二路的斜坡通道下方有一间废弃空屋，长久以来堆积杂物垃圾，影响环境卫生，也形成治安死角。四月中还疑似被人乱丢烟蒂，造成火警，危害公共安全。居民向当地水警里长孙立军反映下，基隆市议会议长童之伟立刻邀请土地所有权单位、国有财产署以及相关单位人员一起办理会勘，迅速妥善解决这个问题。我想这个汇龙市场的这个通道呢，是附近居民非常重要的一个通道，而且它也是继承道路的事实。那因为前阵子发生过火警的事件，所以里长孙立军非常的重视。那我们今天特别邀请我们的这个财署相关单位，这个国产署、派出所、环保局、区公所，大家共同来讨论。那我们第一阶段呢，因为这属于不可考的违建，经过我们刚刚跟国产署的商讨和讨论，已经占用了，已经不可考，但是这个财产还是属于国产署的用地，所以我们希望国产署在第一时间先把这个内部清干净，因为里面有住游民，然后有乱七八糟的东西太多，然后上一次火灾就是因为烟头去导致，那上一次因为运气很好，是因为白天，所以我们附近的摊商发现到，所以这个安全上维护下来了。那如果是夜晚，所以我觉得有立即的危险，所以我们今天特别办理会勘，我们就希望国产署在两周的时间先把它清空，然后围起来，然后我们暂时先请派出所稍微维护治安相关的单位先来照顾一下。那在近期，我们会希望国产署直接把这个违法占用的部分直接敲掉，哦，那后续的维护管理单位，我们会跟市政府跟区公所再行协商。议长童子伟强调，历史悠久的汇龙市场也是联动的建筑物，特别经不起任何大小火灾的威胁，因此会严格监督后续整个处理情况，保障当地居民的身家财产安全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